各位老板，摩根大通怎么看明年的港 A 股？他们看好哪些主题？会有什么风险？这期视频给大家解读摩根大通2026年的中国资产展望报告。摩根给明年中国经济的预期是增长放缓，但是下行风险可控。这个可控主要得益于3个方面。第一就是国家对经济和股市的托底政策，第二就是新质生产力投资起到的带动作用，第三呢就是反内卷为导向的反弹式增长。根据他们的中国宏观景气度指标，中国经济的基本面已经开始触底反弹。这张图蓝色的线是摩根大通中国 QMI， 黑色线是 MSCI 中国指数的同比涨跌幅。这个指数你可以理解成海外视角的中国大盘，里面包括港股、中概以及 A 股的一些公司。这批摩根搞的这个中国 QMI 和股市的涨跌还是比较同步的。这张图是他们把中国36个行业按照扩张、复苏、放缓和收缩4个阶段来分类。从24年开始呢，处于放缓阶段，也就是黄色的公司越来越少，而处于扩张和复苏阶段，也就是橙色和绿色的公司越来越多。还有一些经济基本面的图我就不放了，进度条不允许。根据上面的判断呢，摩根认为沪深300正在迎来第4波声浪，前3次都从低点反弹了 90% 以上， PE 在20倍以上。他给沪深300的反弹设置了3个档位，第一档是从低点反弹 30%， 4500点左右，和现在的位置差不多。第二档是反弹 50%， 5000多点。第三档呢是反弹 70%， 将近6000点。如果真到了第3档，那可能就有点危险了。从资金面的角度来说，国内会进一步降息。摩根认为呢，有更多的资金会从银行跑出来，通过保险和个人养老金的形式流入股市，私募和 ETF 也会迎来更多的资金。国际方面呢，随着美国继续降息以及美元资产的不确定性增加，有更多的资金会流入新兴市场，当然也包括中国。但这并不代表摩根看好 A 股的所有行业。今年很多人也注意到了，雨露均沾的时代已经过去，有些人看着大盘涨，但自己的账户纹丝不动。在 A 股投资要注意板块轮动效应。摩根在明年1季度看好4个主题，每个主题他都会给几家看好的公司。平台监管原因我就不放了，有条件的老板去我的油管。第一个主题就是反内卷，摩根把反内卷放在首位，他们之前就出过几篇关于反内卷的报告。摩根相信呢，行业已经开始从价格和规模为导向的竞争，转向以质量为导向的竞争。反内卷就要从卷的最厉害的地方开始下手。从净利率和自由现金流的角度来说呢， H 股中亏损前3的行业分别为锂业、钢铁和太阳能， A 股里是锂业和太阳能。他们还观察到一些拐点信号，新能源领域的龙头企业已经开始扩大产能，而规模较小的企业已经开始削减资本开支，并且加速去库存。这个主题的风险非常明确啊，就是如果反内卷政策在执行层面不及预期，那回报率肯定是要打折的。因为反内卷在中短期对一些地方政府来说呢，肯定是弊大于利的。第一个主题的摩根精选股票主要有这些。第二个主题就是 AI 基建的供应链。AI 链条和美国巨头的联系非常紧密。摩根预计呢，2026年美国头部云服务商的资本支出会增长 30%， 第二梯队公司的资本支出会增长 35%。 美国 AI 基建的需求非常强烈，直接利好亚洲供应链。除了数据中心的供应链， JP 摩根还提到储能系统。他说目前 AI 驱动的储能系统需求仅占到全球出货量的 2%， 但是他预计随着数据中心对能源的需求持续增加，储能电池会出现供应紧张的局面，价格会进一步上涨。马斯克在特斯拉股东大会也发表过类似的言论。中国储能电池公司的产能占到全世界的 95% 以上，而且这个行业与反内卷主题也有重合。与 AI 相关的还有电力设备。摩根预计未来3年美国数据中心相关的用电量年均增速会高达 27%， 会直接带动供电设备需求的上涨。美国有 80% 的变压器需求依赖进口，过去3年呢，变压器价格已经上涨了 70%， 摩根认为还会接着涨，直接利好亚洲供应商。不只是美国啊，中国本土的电力设备需求也非常旺盛。未来5年中国能源需求年均增量在 5% 左右。从装机容量的构成来看呢，摩根预计增速最大的是风能和光伏，而不是美国热度很高的核能。美国和中国的情况可能还是不太一样。这个主题的风险主要来自于美国，如果美国那边对 AI 硬件的需求急剧下滑，就比如说出现了经济危机， AI 大厂融不到钱了，那国内这边也会跟着遭殃。第二个主题的精选股票有这些。第3个主题是中国出海，摩根这里就提到了日本的经验。
日本过去30年呢，出海领导者的表现就比大盘要强很多，这就需要投资者对公司的业务有所了解。中国出海企业涉及新能源汽车、消费电子、AI 硬件、机械设备、生物科技以及消费品等领域。这个主题的主要风险就是地缘政治，中美和谈的有效期是1年。美国中期选举之前呢，特朗普可能会出一些幺蛾子。第3个主题的精选股票有这些。第4个主题就是 K 型消费。某音有很多人说啊，美国现在是 K 型分化，简单来说就是中产越来越少了，不是上去了就是下去了，穷人和富人都变多了。中国其实也在 K 型分化，尤其是消费端非常明显，一边是上海、北京、深圳的高端住宅出来就秒光，一边是蜜雪冰城遍地开花。K 型消费的下半部分，也就是偏低端的消费，摩根更关注的是餐饮，而餐饮之中，他认为包装食品和啤酒已经出现了触底回升的迹象，其他领域暂时还没有。K 型的上半部分呢，也就是高端消费，他认为从香港楼市的触底和澳门博彩业回暖可以说明一定的问题。这个主题的主要风险就是房地产市场和经济继续恶化，但经济恶化也可能导致更强力的刺激性措施。第4个主题的精选股票有这些。这就是摩根大通研报的主要内容。下期视频我们解读先锋领航的报告，马上聊世界，帮你看清世界。我们下期再见。